台中这处社区其中一间三楼户去年遭到法拍，有买家以500多万的价格买下，隔年开价900多万，要是成功卖出，一年就能赚近400多万。这间房最早的买主在2018年买下，含车位3房46.8平，总价1000万，没想到隔一年却发生意外事故，成了凶宅，屋主也因债务房屋遭法拍，第一二拍皆流标，第三拍出现一位良心民众低价加价1万元，总价590.8万购入，相当于市场行情的5折价，再隔一年开价998万要售出。而根据实价登录，过去3年这屋龄只有4年的社区，平均单价从23万涨到28万，房价优于同区房屋。至于同坪数的物件，总价也有差不多1200万上下。这个投资者他就是大胆的进场。然后随着整个房地产交易的热络，那当然它也一定的价差与利润。资深房仲表示，这位买家眼光精准，加上这波房市上涨，也看准时机抛售，所以应该能赚钱。至于凶宅价格一定比较便宜，但还是能吸引买家。虽然它是凶宅，可是在那个商圈算是条件还蛮好的，在此之情况之下，那所以它的利润就会相对的也更可观。因为经济因素，许多人只考虑环境，只要不是太大意外案件都能接受。在房市热、房价持续上涨的情况下，希望用便宜价格买好房的人其实真的不少。 TVBS 新闻苏泰颖、吕正成、廖凡一台中采访报道。请支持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邀请您订阅并且开启通知小铃铛。